可以不懂人情世故，但不能不懂 AI。Hello，大家好，我是牛哥。现在你看到的就是牛哥最新给大家做的这个 DD Color 的一个定制的一个版本。DD Color 呢我们先看一下效果吧，主要就是给黑白照片上色的啊。它的厉害之处在哪儿呢？有2个点。第一个点呢，就是上色的效果比较好，它运用的是这个所谓的自我感知技术，就是它能够去感知你这个通过图像边缘去检验出你图像是什么。然后呢，去给你进行上色啊。第二呢，它上色的效果呢还是比较相对比较浓艳吧，不是那种上完特别淡的那种色彩，看着特别空的那种效果。可以看一下这个上色的效果啊，这是一张黑白的，对吧？网上随便找的啊，然后大概是这样一个效果。然后上完之后呢，这个效果，这个效果确实可以啊，确实可以。当然了，这个图像呢，能够看到这个手啊。包括肤色呀，这个明暗阴影完全都没有问题啊，这就是 DD Color。刚刚说了，这是第一个特点，它能够这个自我感知啊。第二个特点是什么？第二个特点就是它快呀，就是快到什么程度呢啊？比如说我随便导进来一个比如说大家喜欢这个可能，对吧？大概这种，你直接点一个上色，你会发现秒出图啊，因为这个图像也小一点。还有小伙伴会说，哎，牛哥你这个有点模糊啊，上完之后。这不是牛哥上的模糊啊，是这个图片本来就有点模糊，这个图片很小很小。那如果图片小进行放大呀，那是另外一个问题啊，那个更简单，模型很多，这个稍后牛哥也会给大家去同步啊。然后再给大家看一个它对动漫的上色效果，看一下这是动漫的一键上色，对上色的速度也是非常快啊。你看这个是很符合这个动漫风格吧？是不是看起来这个感觉，对吧？最后呢，大家肯定会关心合照，就是人多怎么办啊？我随便找了一个这合照不太好找。这里呢，其实还是有一个 logo 的，我们水印的，我们不用去管它，我们直接点上色。我们能看出呢，这个颜色的这个分布腿呀、裤子等等这就是合照的一个上色效果确实不错。但是这个呢，相对于前面这种单人的这个背景之类这个色调可能稍稍有点问题。你去看背景。它看前景呢还是非常完美的这就是这款上色工具然后这款上色工具呢，牛哥呢会把它的2个途径传输给大家首先呢，就是牛哥肯定会做一件大包，但本次这个不是本次这个是牛哥给大家做的这个云实力的版本因为现在云上做嘛，然后后续再给大家去发这个下周马上就是给大家去发这个本地的。一键安装包会集成在这个牛哥的 Store 里有些小伙伴可能还是不知道这个牛哥这个 Store 就是简单来讲，就是为了给大家去分发这个安装包比较方便然后大概去做的这样一个，你需要什么你去装什么就可以了整个其实非常方便的这不是本文重点，那么就不在这里展开了然后大家怎么去使用呢推荐呢大家直接就去这个幽云智算镜像社区，对吧？从牛哥这个读起来不是很流畅，你应该也知道是吧？牛哥这个跟他也没有什么太大关，只是在这上面做的镜像比较多你可以直接在他的镜像周期里面呢去搜牛哥。这里面有个什么好处呢？好多小伙伴没有显卡没有显卡，你可能牛哥的本地包你就玩不起来，那你怎么办呢？那我推荐你就用这种云这是目前我用过的，相对来讲性价比和稳定性综合起来。真的是蛮高的一家这个云镜像这种云 AI 实力吧，这种运行平台而且呢，你通过屏幕下方我会放到评论区的首条，也会放到这个描述区吧。总之就是你通过这个链接过去呢，你还注册之后，你大概能得到直接就得10块钱的余额10块钱余额能干嘛呢？直接就能把镜像跑起那怎么做呢？直接选择镜像，选择部署实力。对，部署实力的时候呢，它会让你去选一下你需要用什么卡去部署然后这个 DD Color 呢，其实随便哪个卡都可以因为我一般呢都是基于40系去做的。当然呢，这是4090嘛，你也可以用这种3080 Ti，大概是9毛钱1个小时3090呢是1块5大概这个价格。对，你要用3080 Ti 的话，9毛钱，那你基本上能玩个10个小时吧。如果就选择贵的呢，也能玩5个小时我就以这个为例了点立即部署，对，这免费送的是吧？不拿白不拿，对吧？你有邮箱有手机号，你就可以注册我不推荐你白嫖
但是你可以因自己的这个需求而异啊。你点了这个是，那当你点了部署之后呢，这里呢你就能够看到了，那它已经在初始化，这个时候要等一等啊。他说一般超过5分钟不行的话，这种怎么样？你看一般呢等个1-2分钟吧，大概就是这样。然后趁着实力部署吧，我们呢简单去聊一聊这个 Diddy Color 啊。这个 Diddy Color 呢，应该是我要没记错啊，应该是阿里的啊，阿里的那个博塔平台上啊，他们这个团队去搞的啊。这个项目呢，应该是有一段时间了。他看看这个更新周期呢，最近大概也有7个月啊，但是Star数呢，一共有1.4K 啊，就是说这是一个典型的这个酒香啊，然后也怕巷子深的这样的一个项目啊。它这个效果，牛哥用下来上色效果真的很好。你看这里面有一系列这个对比啊，这个怎么说呢？就是很低调，不像别的什么什么一发布，然后就又霸榜第一了，又刷屏了，又怎样怎样了。这就像很低调的一个成熟的一个中年男人是吧？稳扎稳打，然后效果稳定，也不张扬是吧？这就是就像啊，看牛哥的这个视频的这个群体，或者是就像牛哥吧，对吧？我记得那个人家说，像牛哥这个年龄的，就是怎么说来的啊？不戴眼镜就是猥琐大叔啊，戴上眼镜是斯文败类。对，真的有人这么说过。对啊，我们言归正传啊，我们回过来我看一下啊，这里已经好了啊，运行中。理论上呢，如果这个时候呢，你应该就可以用了。但是呢，有的时候啊，它这里边呢，就是虽然这里显示运行中，代表机器已经启动了。然后呢，可能它还没有那么快啊。我一般给大家都直接做到这里了，就是因为它默认这个平台这里有个 SD 的这个端口吧，所有基本上都用这个端口去做，这样来一点呢就可以返回来 OK， 没有问题啊。你看这个思域已经启动起来了。然后我们测试吧，我们换一张，换这个吧，是吧？不知道大家喜欢哪个风格嘛，是吧？我们随便去测试一下。然后你会发现第一次的时候稍慢，因为第一次的时候呢，它要加载一下显存。那这个显存占用也不多啊，几个 G 就够了。只要大家4G 左右的显卡，6G 左右应该都能玩了。这跟图像大小会有那么一点点的关系啊。整体来讲呢，这显存占用不大，这是真是良心的作品啊。这个东西在从技术视角上来讲呢，它属于就是这种细微的小模型啊。可能大家对细微不太了解啊。现在都是大模型的天下，尤其这个 LLM 是吧？一个模型动不动就几百 G。小模型呢，就是专门做一件事的，它没有不能干别的，就是专门针对一类需求去训练的啊。比如说这个就是上色，别的不干，它就训练上色。所以基于这样的情况去训练出的模型呢，只能干一件事，这是它的优点，也可能说是缺点吧，就是它只能干这一件事。它的优点是什么呢？就是它的模型尺寸会非常小，资源会消耗非常低啊。这就是 Diddy Color 啊，然后这个 UI 呢是牛哥是直接让Cloud Coder 去给大家写的啊，然后他也搁这里帮牛哥去吹牛，说大家看看就好啊。说实话，这些文字呢，不是我让他加的啊，我也没有去深究，反正大概看起来好看就行了，基本上属于咱们一个风格就行了啊。这就是关于这个 Diddy Color 在咱们这个云平台上的一个应用啊。那么值得最后说一点，大家如果不用的时候呢，你要记得关机啊，这里有个关闭，这样呢你就不用再去花钱了啊，就不用再去花钱了，免得说等到时候，然后你这个只要它开机它就收费，不开机啊当然是不收费的。也就是说，你可以实打实的用它送的10块钱去玩满5个小时啊。当然了，不要了的时候也可以删掉。然后牛哥在这个平台呢也做了一系列镜像，刚刚搜索的时候大家就能看到了啊。牛哥其实没有太做这个名字的对齐啊，你发现你搜牛哥呢能搜出来这么几个，然后你去搜 AIOGE 呢，你还能搜出几个啊？这是早期的啊。牛哥的想法呢，就是后期可能都用这个牛哥吧，都用牛哥吧，搜牛哥这个字符，后续呢再发镜像都用这个，这样方便大家去检索啊。对，然后这就是本期视频的相关内容啊。这个平台挺良心的，现在4090也足够多。然后呢，我不推荐大家你说非得要上面去花钱啊，至少这种5小时咱们不蹭白不蹭。好，这就是本期视频的相关内容。关于 Diddy Color 这块呢，如果你有什么想法，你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啊。然后如果那些你想就是淘宝上或者什么第三方这种给别人做这个老照片上色的呢，
家里有老照片要上色的，你就不用再去那上面搞了啊。基本上在这个真的能给你处理好。有人说我的图片可能不那么清晰啊，就是比较小，那么就是刚刚牛哥说的放大的内容。关于放大的用不了多久啊，牛哥就会给大家出一个比较好的这个开源的放大模型的本地大包加上云端部署，让大家能够用好啊。行，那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啊。最后插播一条福利，大家能够看到啊，我把这个先关掉。哎，都没了吗？对，就这个吧，把那个留着啊。牛哥下边的比较多，下边的我先不管了啊，就把这个留着。大家看一下这个 Web UI， 我把它放下来，大家能够看到吧？这个地址这个地址就这里。对，这个地址呢，我会给大家去等视频发布的24小时之内，我会这个地址是开放的，就是这台服务器呢免费给大家用，让大家能够最快速的去体验到它啊。好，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我们下期再见。